黑人只是想打个飞机，结果机场设备竟开始纷纷闪烁起来，而黑人也突然变得非常痛苦。下一秒，黑人一只眼睛竟变成了树朵，他赶紧捂住眼睛，跌跌撞撞地朝门口冲去。可由于他的异常，机场警察已经围了上来，而黑人再也坚持不住，哇的一声就开始吐水。很快2吨水就被他吐了出来。更离谱的是，黑人只是捏了一下瘫痪的癌症老人，随后就直接倒地不断颤抖，然后吐出一种黑水，而这些水竟没有重量，可以被风扇排出屋外。但紧接着诡异的是，老人竟直接奇迹般的康复了。他的女儿黑妹见此，当即答应黑人法拉第和他一起建造可控的冷核聚变反应堆。虽然以前从未有人成功过，但法拉第却已经有了一个模型机，能源源不断的给周围设备提供清洁能源。原来法拉第不是地球人，而是来自安息星的蜥蜴人。他的星球因为高温很快就要毁灭。上个世纪，他的老师牛顿为了拯救族人来到地球，设计出冷聚变反应堆后，却意外消失了。直到前不久，法拉第收到牛顿的召唤，这才来到地球。牛顿要他根据自己的设计，创造出聚变反应堆来拯救母星，而他因为真实身份泄露，正被中情局追杀，不能现身。他给法拉第推荐了研究核聚变的黑妹，因为黑妹曾经成功推论出了一种能代替氚的燃料，只是方程太复杂，需要简化。他相信法拉第一定能成功。可没想到的是，法拉第很快建好了机器，可方程的简化却并没有任何进展。聚变过程中粒子极不稳定，甚至会产生爆炸。就在法拉第焦虑时，黑妹愤怒地找到了他。之前被治好的老黑，最近几天突然出现了异常。本来乐观开朗的他，开始将自己封闭起来，还在家里写下了满墙壁的神秘数字。可经过检查，他的身体并没有问题，反而远超常人。法拉第这才解释，他在治疗时给老黑换了自己的血，重组了老黑的基因，所以老黑现在已经在向安息人进化，人类情感在慢慢消失。黑妹非常愤怒，法拉第赶紧赶到黑妹家中，他只想看一眼老黑写的数字，却被老黑粗暴地推开。法拉第正百思不得其解时，一本书里的内容吸引了他。同样的图片，别人看到的是一顶帽子，可在其他人看来，却是一只消化大象的蛇。法拉第想到，他以自己的方式简化方程，而老黑在向安息人转化过程中，也在以一种不同的方式简化它。老黑喜欢音乐，而音乐本身就是数字化的，所以老黑简化了方程式，写成了歌。法拉第赶紧把这一发现告诉了黑妹，黑妹瞬间想到，声波比电磁波更加稳定，或许他们能通过音乐更好的让粒子和谐共振。两人立刻行动，把老黑带到了实验室，准备就绪后让老黑开始弹奏。果然反应堆出现了回音，但还不够稳定。直到黑妹注意到了一段频率，而法拉第也加入其中。经过3人不断的反复调试，他们终于找到了正确的共振频率，聚变反应越来越稳定，开始进入下一阶段。紧接着，他们手指脱离琴键，电脑开始自动使用这段音频来控制粒子运转，聚变反应进入了完美阶段。What's happening here? We just started computer jazz. 他们成功了！一瞬间，周围园区的电灯全部亮了起来，人类正式进入聚变能源时代。可当黑妹把成功的消息向公司高层报告时，董事杰拉不仅没有高兴，反而要求他们放慢进度。而这时黑妹也注意到，高层里多了一个人，对方自称白鸽是能源部的。黑妹于是问了对方一个科学常识，可对方竟回答不了，而是找了一个借口赶紧离开了。黑妹一下子知道了什么，单独询问胖虎对方是否是中情局的人，而胖虎也不再瞒着他。原来中情局早就发现了法拉第是外星人，他们这项成果是绝对不能问世的，甚至连他们的安全也成问题。但胖虎保证自己会尽全力协调此事。而这时白鸽也收到了手下的消息，他们发现了牛顿的位置。白鸽非常兴奋，他之所以不动法拉第，就是为了顺藤摸瓜找到牛顿，现在终于能收网了。